在影片开始之前，请动动你的小手，帮我们订阅、按赞，然后分享，还有打开小铃铛。那我们就开始我们的影片喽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林老师，欢迎各位再回到国际汉方芳疗学院的频道。那今天我要跟大家分享的是有关于这个长新冠，也就是在感染新冠肺炎以后，那会有一段很长的时间，好像还有很多人有很多的症状啊。那所以呢，今天林老师想来介绍一下啊，以这个汉方芳疗的观点来看，我们如何来缓解长新冠的这些症状。那长新冠最常被讲到的第一件事情就是所谓的脑雾的问题。脑雾呢，很可能就是这个感染肺炎以后，很多的身体的这个重要的器官、机能、经络都受到一些影响。那我们人类的大脑从中医学来看的话，那我们所有阳性的经络其实都有通到脑部，哦，那加上肝经到头顶，两侧呢，都是胆经，哦，那膀胱经是从整个额头一直到后脑 ，OK， 所以呢，各位可以知道说，在这个中医学上脑部呢有非常多的经络来支持它，所以当你这个感染新冠肺炎以后呢，那很可能这些经络的阻塞不通，那你就会造成所谓的这样脑雾的现象。那林老师要推荐一个蛮重要的精油啊，那我们这个内举不避亲，我们在开发这个汉方精油的时候，我们有一支精油叫做醒，清醒的醒。这支精油里面有一个非常重要的成分，就是龙脑啊。龙脑呢，俗称为冰片啊。那这个精油里面含有龙脑。各位知道说，醒这个字就是清醒，就是让你脑袋清醒的。那为什么林老师要在这个配方里面加龙脑啊？其实就是这个精油，它事实上在室温的时候是结晶状态，但是目前在很多的文献报告里面呢，它有非常好的在中风之后，脑中风之后保护大脑的一个效果。它会让我们脑部的自由基、氧化压力都消除，还有呢，很重要的是，它会帮助很多这个神经生长因子啦，促进它的一些分泌，就非常好的让大脑能够再恢复这个正常的功能。所以呢，林老师会推荐各位，在这个如果你有脑雾的现象的时候，这支精油我们原来的设计就是帮助脑部的思考通畅。好，那所以呢，我们会推荐在几个地方。第一个就是头顶的百会穴，好，那你当然就可以取用一些醒这个精油就直接涂在头顶的部分。那另外一个呢，就是风池，就是后脑勺两个这个发际，这个是风池穴，它是胆经重要的穴位，它是胆经在离开头部最重要一个穴位。那所以它其实负责头跟颈部还有身体下半截的沟通，那它是一个非常重要的穴位。那我们也可以利用刮痧板比如说你就在督脉，好，那通过百会穴，你可以往后梳，或者在这个风池穴一直刮到两边的肩膀。那其实让你头部清醒以外，会让你整个头颈都放松。那林老师也建议说，在用这个醒在太阳穴两侧，其实这里有三焦经跟胆经在这里交汇。那太阳穴这个附近呢，其实也可以帮助到我们，可以帮助这个头部的清醒。另外一个是手部的合谷穴，合谷穴本来就是治疗头痛，但是呢，现代的中医学里面，合谷穴呢起到一个整个让头部的经络穴道有打通的一个效果。所以林老师也会建议说，你可以在合谷穴上滴上这个醒，加以按揉。第一个，我们在对付脑雾的部分，林老师会建议就是刚刚的醒这个精油。那接下来呢，我们要对付的是失眠跟胸闷的问题。那很多人其实在新冠肺炎之后，这些长新冠症状里面就有胸闷然后这个心跳呢，不太的顺畅，然后还有这个失眠的状态。那这个呢，我们就会选择，各位可以用薰衣草，
或者是你喜欢的镇静安眠的精油。那对于汉方来讲，林老师比较喜欢就是我们学院的安定的这个精油啊。那这个精油你可以在内关穴，就是我们的手腕横纹啊，然后下来第4指的地方，2经的中间这个内关穴，你加以按揉，它有非常好的效果。好，那其实手腕横纹的正中哦，就是大陵穴，大陵跟内关都是心包经，我很建议各位在这里按揉。那它呢，2侧哦都可以进行按摩，那其实就可以让你达到安抚心神，然后调节心跳的一个重要的效果。中医讲到胸腹内关谋哦，胸腔跟腹腔的问题呢，你就找内关穴就对了。那这些长新冠的问题，除了让心跳呢有时候太快，不太顺，然后呢还有肚子也会闷闷的、胀胀的。在新冠肺炎的过程当中，可能还有很多人会腹泻，所以呢，下一个对于新冠它产生的一个长新冠的症状，包括腹部的闷胀，好，那甚至有一些可能是腹泻。那这个时候呢，林老师会建议我们学院有一支精油叫做轻，让身体轻盈让身体能够祛湿，那也会恢复你消化道的健康。那当然呢，新冠肺炎被认为是一种瘴疠之气，在中医里面可以归在这个戾气所导致的。那广藿香就是一个在中医里面常常用来驱除戾气非常这个好的精油，所以林老师也会建议你用广藿香或者是你其他认为消化道好的精油，例如佛手柑或者丁香这一些，或者姜，它都可以在你的腹部涂抹。那同样的内关穴按摩也会有效。再下一个呢，我们来看待的就是咳嗽。本来新冠肺炎这一次在 Omicron 的状态呢是比较偏上呼吸道，喉咙都不舒服咳嗽。那很多人后遗症长新冠的就常常一直咳嗽。那这个时候呢，林老师会建议玫瑰草，还有学院的开这支精油。为什么我要推荐？玫瑰草里面有非常多的成分，目前被认为说它可以阻挡我们这个身体的 ACE2 蛋白跟这个新冠肺炎的 S 蛋白的这样的一个结合的能力。那所以呢，林老师仍然建议说，如果你有这种症状长新冠的现象，那我们的这个口罩我们可以用所谓的精油扣。那最近呢，刚好我们学院自己开发了具有学院 logo 的精油扣，有汉方的 logo， 还有这个一片清新叶子的 logo。那这2个呢，都蛮推荐给大家。我们刚出来，我相信有蛮多的优惠，各位可以来尝试玫瑰草或者是开这个精油。林老师建议，你虽然已经这个新冠肺炎已经转阴性，可是有长新冠的现象，我们仍然可以把这样对于 Omicron 这个感染有帮助的，还有顺畅呼吸道的精油，直接滴在精油扣，然后别在我们的口罩上面。那这样对身体的呼吸道的顺畅还是有帮助。那特别是这2个精油呢，林老师会建议在几个穴位上。第一个就是手腕这里，我们脉搏跳动的地方，这是肺经的太渊穴。那我们手肘的部分有个凹槽凹窝在正中，它是属于心包经，但是靠拇指这一侧，这个地方按下去有一个酸酸的地方那个呢，大概就是我们的尺泽穴。那尺泽穴呢是肺经的合穴，然后太渊穴是肺经的原穴，也就是这2个穴位其实都有非常重要在控制肺经上面的效果。另外一个就是我们的肩窝，就是我们摸到锁骨最后靠近肩膀有一个凹窝的地方，这个地方是肺经的开始，它的中府穴，还有云门穴刚好在这个地方。那这2个穴位呢，如果你按下去会有一点点酸痛，这是很正常的那我相信在长新冠的患者呢，这个地方会更不舒服。中府穴是肺经的直通穴，那所以林老师就会推荐你可以
自己，比如说开精油跟玫瑰草精油，或者你要把尤加利啦、茶树啦，好涂在这个地方，辛夷精油它都非常好。那当然你可以用点刮痧板在这里做轻微的这样子刮，好让它有点出痧。同样的，你在尺泽穴跟太渊穴，你甚至可以从尺泽上方一点开始往下刮到这个太渊穴，好，这样都是一个很好的方式，可以疏通两边的肺经，这样都会帮助你减缓咳嗽。好，那另外一个咳嗽的重要穴位是天突穴，好，它刚好在我们的胸骨的上缘，好，你按下去一定要有一点点酸酸的，好，同样的建议就是刚刚的开或玫瑰草精油，你都可以涂在这里，这个是非常好的方式。那当然，我还是很推荐你用精油控。好，这是有关于这个咳嗽的部分。那如果你还是有一些头痛，那当然就是刚刚的合谷穴非常好。林老师会推荐你用一下薄荷，有一点点迷迭香，好，你就可以涂在合谷穴，或者是两边太阳穴的位置，好，甚至风池，好，或者你有哪个地方特别痛，也涂上去按摩，效果非常好。那再来一个呢，长新冠的症状大概就是肠胃道。那肠胃道呢，其实有一个最好的应用的穴位，就是肚脐眼啊。那其实从你的心窝到肚脐眼中间，这里是胃的区域。那其实这个区域都非常好，你可以用你觉得对消化道不错的精油。那李老师会建议，如果你有点拉肚子，那你可以用一点点偏热一点的精油，比如说丁香啊、姜。黑胡椒，但是我都仍然建议各位可以加上广藿香，因为最近台湾前阵子湿气非常的大一直在下雨，梅雨的问题，那这种湿气就很容易侵犯我们的肠胃道，脾胃是湿土，脾呢很怕湿，这个湿气，所以可以涂在这个地方，胃部或整个消化道，有绕着肚脐都可以，甚至肚脐眼本身就是一个很好给精油的位置。当然，如果你是用纯精油，建议还是要加基底油。那另外一个重要穴位就是脚部膝盖下面的足三里。那足三里呢，本来就是我们这个强壮要穴，甚至如果这个你对足三里的定位不清楚，没关系，膝盖下缘你就直接沿着胫骨的外侧轻轻的往下刮。好，那你一定会刮到一个比较痛的地方。那些通常都是你胃经阻塞的地方，林老师蛮建议的，可以这样子来按摩、来刮痧。最后一个长新冠的症状呢，就是疲倦问题。在中医里面有两个穴位，我想提醒各位，就刚刚的足三里是强壮穴，如果你可以用一点点吹风机去吹热它。另外一个就是肚脐以下四指，我们叫关元穴。关元穴呢，事实上你要按进去揉，它呢是我们人体元气所在，所以呢它就可以帮助各位达到一个强壮身体、恢复疲劳。那另外一个呢，就是我们两个乳头正中的膻中穴，因为这个关元穴跟膻中穴都是属于任脉，那膻中穴是气的交汇穴，所以呢，如果你把气提起来，身体呢就会有精神许多。那当然，各位可以选择你觉得可以帮助你提气的精油。那林老师其实蛮喜欢我们学院的麦这支精油。那麦这支精油呢是综合性的，那你可以加一点点姜，加一点点比如说苏格兰松或黑云杉或迷迭香。那在膻中跟关元穴按摩，那甚至你可以直接用刮痧板，你从膻中一直轻轻刮到这个关元穴，我相信这些都是可以帮助各位的。那我想今天有关于长新冠的这些解决缓解的问题的方法，欢迎各位这个有问题的话再跟我们联系。今天的影片我们就到这边，谢谢各位的收看，拜拜。